口，亲爱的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散文歌绝地求生，全军出击。这里我们看到前面有个人，我打算过去打他，谁知道我后面被人偷袭了，对吧？还延迟了一下，继续往里面跑，躲一下，等他过来。我相信他肯定是会上楼的，没错了，他已经准备上楼了，很近了，来了，直接冲过来，这是个什么情况？兄弟，你也太嚣张了吧，不把我放在眼里，对吧？杀了这个人以后啊，我准备开始跑毒了。我一般都是贴着毒圈跑的，然后往前跑，非常开心，对吧？突然发现背后有人放冷枪，好像就在这里，没错了，这个 AK 我觉得还是很好打的，在这里面 AK 和 SCAR 都是非常好用的，这个枪法有点尴尬，对吧？ AK 压枪不好压，不过没关系，还是杀了他。接下来我们进入到决赛圈了。决赛圈的话一般是在野外，而且野外的话视野对我来说基本上是看不到人的，我们猥琐一点，发现草。